女朋友的咳嗽有多管用？出门了，别玩了。东西快带来。走吧。王晶晶，你喜欢我住哪？快点！终于和我了。他们有的不能惯的。你不爱我了，现在我连咳嗽都不管用了。那你不挺上来干的吗？我跟你们说，女人一定要有家庭地位。大爷们几点下班？我一点不 care。好吧，我菜已经买好了。回到家，先换上自己喜欢的裙子，给他倒杯水，夸我夸渴了就润润。女人一定不能丢了厨房这块阵地，你喜欢吃啥就自己做啥，那个男人一点都管不了你。你回来啦！他在家举手抬脚都得看我的脸色，回家这么晚，必须罚他自己看会电视。这排骨我想红烧就红烧，想做汤就做汤，他只有吃的份。我要吃饭啦！这些排骨鸡蛋过于油腻的，就可怜可怜他吧。你吃完了吗？吃完了。那来吧。只有我才能够享受这快活的水上乐园项目，而他就只能躺在沙发上吃吃小水果。运动和健康让我保持了女人最美的气质。当我洗完澡还穿着长睡裤，这个衣服穿身上。啊，短的我找不到了。你穿身上不热啊？这大夏天的。没事，还是开空调都差不多。走，去睡觉。你先睡嘛，我等会还搞一把游戏。你还不进来睡觉呀？穿长袖长裤的，你到底想不想好了？我等我就回。你把空调关了，看见怎么办？我怕冷，我还拿一个包盖着我。看看阁下该如何应对。我要告你！你先立马跟我回房间，要不然我就告你。Hello girl. Yeah. 刚下。今天啊 ，All right. 今天下，懂的。Okay. Call me your number. Come on. Never go make sense. Go Jackson. 宝宝，我有个闺蜜，她说了点事儿，需要我去帮忙。不许去。妈，我给你翻译一下，你刚刚说的是倩倩拉我去蹦迪，是你吧？你和我晚点过去啊！你敢说我们腿打的？小凯，我跟我闺蜜讲话什么时候轮到你插嘴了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是的，今天没教育她，真是皮痒的。你还敢管我吗？还敢管我吗？回家也把地拖了，衣服洗了啊！谁让你出去玩了不记住啊 Beat nuts, Mr. Meth. You know how we do. 你的姐妹啊，我来了。当你女朋友不收拾家务，不给你做饭，呀，等会有个人要来找你，你把这个递给他。现在见女的呀？这个陌生人。这是谁呀？熟悉的陌生人。你还收拾他东西是吧？假装前女友要来。你干嘛呀？我把家里收拾下，接待你老熟人呀。这么简单就中招了。什么时候过来？下午吧，还要一会儿。故意把我们的听雨机放在进门的位置。不是，咱们房间让他进来啊？不然呢？哦，你不想让他知道我们俩住在一起是吧？没有啊。我跟你讲 OK 吗？还行啊。不行，你自己好家伙，一起来了！你就穿这身啊？对吧？你这穿的啥呀？赶紧给我换了，人还以为你过得不好呢。不用吧。快点！他也算是你前辈了，你等会他来，千万不要动手啊！等会他来，你给我背过去啊，一眼都不许看。宝宝，天都黑了，我都饿了，你要不做几个菜？他要知道我天天点外卖，他不得笑死我。也是。他怎么还不来啊？哦，他说他要在家里带孩子，还让我把东西丢了，咱们去打的吧？什么？他说你脑子不太好使，不想跟你一般见识。是不是你又在耍我啊？听说男人都喜欢这么喝。哎呦我的妈！宝宝，吃饭啦！搞这么分身啊？
我差点开启我自己列车。不许吐啊！这么处女朋友的，一定要就回家。什么话？我用管他，他管不了我的。挂了挂了。看后面。你吓我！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在加班吗？我刚下班。那你干嘛不接我电话？我刚打团，没看到。我给你买了点吃的，你吃完再打吧。我去旁边逛一会儿，你逛打完再找我。谢谢啊。宝宝，我来了。干完啦？你逛完了？这有什么好逛的？他早走了。啊，你一直在这站着等我啊？好冷哦。走，我带你去逛哪逛吧。你别碰我，还没好。哎呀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跟你说你出来打游戏，你跟我说呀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而且还挂我电话。跟你说你打游戏我没事了，你跟我讲就好了呀。而且我又不是那种一直要管着你的女生，跟你女朋友打游戏又没什么事儿了。我知道了，宝宝。你怎么刚才在网吧不跟我说呀？那你兄弟在，我肯定要给你面子呀。宝宝，你真好。哼，我还饿着呢，啥也没吃呢。我带你去吃火锅。走。女朋友这可爱枪谁顶得住？那雨下好大，小冉帮我关下窗户呗。啊，你自己10点进吧。小凯，帮我关下窗户呗。好吧，我来了。小凯，我快递到了。快递到了，小凯。你跟我到底去拿呗。小凯，我快递到了。发我。快去快去。你光打游戏不吃饭啊？快点吃饭哦。还有一会儿，还有。面坨了。还有一点点。挑战把女朋友锁在阳台查她手机。你先在外面待会儿，待会儿我看一会儿你手机。Oh my god！ 我看会儿你聊天记录。你把这个门开开，我看有没有男的找你。哎呦，我知道，我看一下。没什么好看的。我就看一眼，等一下。小凯，你不相信我？我相信你，我在看你跟闺蜜的聊天记录。我看你跟佳佳都聊啥了？我看。